击毙嘛。对，我现在会好痛哎！不会让长安城将我遗忘。这一下直接正面被抓了。究竟飞进场两段一技能贴身，但是李信这个点一个人压住三个，一个三个来多少都是死，直接拆家，恭喜伊迪俊。被控了一想再是没逼出来，对，想再普攻一下，看这里一三普攻，二普攻，三普攻飞出来，这个位置他们随便越塔，一肉太高。今天是对面的坏日子。哦，这个位置进场直接被咬到，但是咬到的不是出城，狂铁又要狂铁，狂铁这边好开心，转身位置飞四个，上网飞起来四个人直接分摊，侧面蓝莲王进场直接想秒一个，但是这边秒不掉大脑，回头直接就要反杀你。然后我们恭喜 EDGM， 利用兵线来跟你打，先破掉这个二塔，牛气冲天，纯爷们儿，这反骨想开，往前追，牛魔大闪，两个吕布落地再打一套。苏烈转身拍到这没有拍到 C 位，这波伤害打爆了，守约普攻只有一星的伤害够不够，棋盘摆在这里打残很多人，但是奈何伤害不够全面，出城干进去一个大招收了这个人头， Coco 还在追，强年 Flair 没有被移的一星走不掉，他的身体在卡位，跟进去一套伤害带走一个，但是还是要被换掉，一波一换三，强点水晶，强点水晶能不能点掉，上路进来，恭喜 VSC，可以点家，可以拆家，可以拆家，哎，拆家，恭喜伊迪俊。